是哪儿？南凡的权臣天下，难道我穿书了，成了书中大反派未来巨贪户部尚书徐有德的女儿？3年后，新皇登基，我徐家满门奸猎被抄斩，曝尸3日。这奸臣灭门开局是在逗我？我只是个刚还完房贷，还没来得及享受人生的社畜啊！丁，检测到宿主强烈的求生欲望，败家自救系统已激活，只要宿主完成败家任务，即可获得巨额退休金10亿元，返回蓝星。主线任务：24小时内以败家自剧的方式挥化白银5000两，任务失败惩罚抹杀宿主灵魂。败家自救就能活命，还能带10亿退休金回到现代。小姐，老爷正在书房点银子呢，说是朝廷发下来一笔赈灾款。赈灾款？我那贪官老爹正在点钱，快，晚一步就被他藏起来了。小姐今日怎么跑得比兔子还快？2万两，整整2万两雪花银呐！爹，你在干什么？又在贪赃枉法！哎呦，我的乖囡囡，怎么也不敲门，吓死爹了！怎么，是不是首饰不够戴了？爹给你买回来，还是看上哪家的俊后生了？爹给你抢回来。爹，给我钱，5000两。多少？5000两！乖妞，你把爹这县衙卖了也不值5000两啊！爹1个月的俸禄才多少？你要这么多钱干什么？你贪的，我也有份儿。我不干什么，我就要挥霍。我要买空全城的米铺，把米糟蹋了。我要让本县的刁民们知道，什么叫朱门酒肉臭，路有冻死骨。好一个朱门酒肉臭！不愧是我徐有德的种，有我许家女的豪气，这格局，这心狠手辣的劲儿，随我去吧，尽管去花。你爹我是桃源县县令大老爷，天捅破了，爹给你顶着。记住，一定要让全城人都知道，我许家女儿是桃源县头号败家女。放心吧，爹，我一定败得惊天动地，绝不给你省一个铜板。这孩子终于长大了，知道替爹分忧了。嘿嘿，万一以后朝廷追查，我就说家门不幸出了个败家女，所有贪来的钱都被他糟蹋光，本官一贫如洗，分文不剩了。高，实在是太高。1斗米500文，你们怎么不去抢？这是要逼死人啊！爱买不买，不买滚蛋！这年头有米就是爷。哟，这不是许大小姐吗？什么风把您老人家给吹来了？赵掌柜，本小姐今天要买米。买多少？你库房里所有的陈米陈谷子我全要了，听懂了吗？许大小姐，您刚才说要买什么？陈米？那是堆在仓库里不受待见的老米，平日根本没人买。对，我就要买你库房里那些积压了3年的陈米。本大小姐最近钱多得慌，想要大肆挥霍一把。赵掌柜还愣着干什么？难道还要本小姐亲自去搬不成？哎，好嘞，马上搬，马上搬！伙计，把后院那几仓陈米都给我拉出来，给大小姐装车。荒唐！城外灾民遍地，饿殍遍野。许家身为父母官交卷，不思赈灾，竟花巨资抢购陈米，与百姓争粮，这是何等的心肠歹毒！就是，这许家果然没一个好东西。就是，这就是朱门酒肉臭啊！昏官、贪官生出这种败家女。丁，检测到宿主败家自救，奖励退休金20万。骂吧骂吧，骂得越狠，我败家自救的进度条跑得越快，退休金赚得越多。这是5000两定金，不够的去县衙找我爹结账。得嘞，县令大人那边，小人自然会去孝敬打胆。花5000两银子买一堆陈米拿去挥霍，这是拿银子打水漂啊！殿下，您看这可未必。殿下何意？你只看到了他在花巨资买陈米，却没看到他拿去做什么。如今桃源县粮价飞涨，富户囤粮居侵，那些富户定会派人冒充灾民哄抢，甚至转手调卖，真正的灾民一口都吃不上。但这陈米口味差，富人不屑吃，家境尚可者不愿吃，只有真正快要饿死的人才不会嫌弃这一口救命粮。而且只要有大批米入市，买米的人减少，粮价就会受到冲击。这许小姐是在抑制粮价，救活灾民啊！这不可能吧？巧合？那县令徐有德是个贪官，他女儿怎么可能如此心善？是不是巧合？去城门口看看便知。若他是施粥，我们也去讨碗粥喝。
这下有吃的了，有吃的了！活菩萨呀，许小姐是活菩萨呀！我操，这帮人饿疯了吗？给他们吃陈米，他们还感激我？挤什么挤？没看见爷饿着吗？许家施粥，见者有份儿。这粥我们哥几个包圆了。宿主请注意，在书中许清欢是恶毒女配，请维持你的人设，否则会受到处罚。系统，作为一个恶毒女配，我往救命粥里掺沙子，算不算恶毒？判定中，该行为严重践踏人格尊严，极度恶劣。预计你将遭到恶名值与情绪值双倍暴击，完美符合恶毒女配的人设。妥了。全都给我让开！哎呦，手滑了。既然各位这么想吃，那就请吧。本大小姐加了料的龟鸡营养餐，管够。你把我们当厨审喂？这沙子粥是人喝的吗？不吃就滚！本小姐的粥就这个味儿，爱吃吃，不吃滚！兄弟们，这许家根本没安好心，拿这种掺了沙子的粥羞辱咱们，这是要把大家伙害死啊！乡亲们，这粥不能喝，这女人心肠歹毒，咱们把这粥棚砸了，把许家抢了，只有抢了许家，才有干净米吃。砸了粥棚，抢了许家。来了来了，恶毒女配当众被打，这剧情走向完美。来啊，快打我，朝这儿打！我打死你！啊！我的头！敢砸我们的粥锅，老子弄死你！那是命啊！你们这群肥猪，吃饱了嫌沙子磕牙，我们这些灾民都快饿死了，还嫌个屁！不是，剧本不是这样写的，我这个恶毒女配该被揍啊！为什么他们要帮我打架啊？好粥，好粥啊！多谢大小姐活命之恩。大爷，你清醒点儿，这是沙子粥，我是坏人啊！不，大小姐这是菩萨心肠，只有这掺了沙子的粥，那些体面人才不屑来抢，我们这些灾民才能真正喝上一口续命汤啊！多谢许大小姐，多谢许大小姐，许大小姐英明！掺沙之恩，神他妈的掺沙之恩！我真的只是单纯的想维持住恶毒女配的人设。殿下，这许家女太过分了，居然给百姓吃沙子粥，属下这就去拆了她的台。住手！这粥我来分。许小姐，宁背万世恶名，也要救这一城百姓。此等胸襟手段，便是朝中那些自诩清流的大官也未必能及。萧某受教了。丁，检测到高阶层人物，产生极度震撼情绪，奖励退休金100万元。我不想要声望啊，我要保持恶毒女配的人设，败家才能自救啊！奇怪，怎么感觉祖坟冒青烟了？肯定是我闺女在那儿败家了，嘿嘿，真孝顺。我脑子里现在全是灾民磕头的响声，还有那个神秘男子的眼神。他不会是书里的男主吧？现在没工夫理他。今天这事儿办砸了，想当败家子恶毒女配，结果成了万家生佛。好歹钱是花出去了，许家的家底是败掉了一点点，这也算是一种安慰。高明，实在是高明啊！买陈粮以次充好这个法子，你爹爹我怎么就没想到呢？爹，我真是想败家，挥霍一把。我懂，朝廷拨了2万两赈灾款，这样一来，朝廷知道的是本县2万两银子买了粮，百姓吃到粥也没法抱怨，剩下足足15000两的掐额，就名正言顺留咱们家的库房了。完了，老爹这个奸臣开始脑补了。算了，解释不清，我走吧。不仅把钱吞了，还要吞得名正言顺，吞得让人感恩戴德。我许家女青出于蓝而胜于蓝，比爹强啊！陈米案结算完成，宿主行为引发大规模情绪变动，系统判定任务超额完成，奖励退休金累计增加50万元，开启大乱盘抽奖。50万，我得活着回去才能拿到手。我现在只关心怎么完成败家任务。败家自救任务2发布，任务目标30天内挥霍10万两白银。败掉10万两，我有10万两白银吗？翠儿，小姐，怎么了？气死我了！去书房把家里和县衙的账本都搬来，还有把地契房契也都拿来，还有把我爹私库的钥匙也拿来，看看家里还有多少银子，够我挥霍。天圣15年春，
送礼部侍郎王大人寿礼玉白材一座，折银5000两。天圣15年夏，打点京察平平，送吏部员外郎古画2幅，折银1万两。老爹这些年贪的银子全都送出去买官了，许家只剩下一副空架子，家里连几万两都凑不起。没钱，我怎么败家？怎么挥霍10万两的任务？系统任务是死命令，完不成就得死。桃源县的富户乡绅，个个富得流油。去把县衙里记录哪些富户名单的册子拿来，还有历年欠税的刁民名录，全都找出来。小姐，你要这些干什么？我这恶毒女配要刮地皮，刮出10万两，败家挥霍。小姐，这帖子送出去，名声就真没了。恶毒女配要什么名声？我只要钱。让衙役把帖子送到各富户去。送帖的时候带上刀，告诉这帮财主，明天午时我在县衙摆酒，他们每人带1000两现银进门，少一个子，别想在桃源县混。10万两的挥霍败家任务压在头顶，刮地皮就得有刮地皮的样子。明日午时，县衙一叙，代购1000两，少子儿别开张。去库房，把现银点出来，铺子里的流水节流一半，今晚凑钱。把大家叫来，没别的事儿。本大小姐要钱来挥霍，可最近手头紧，只能借各位的钱袋子花花。谁赞成？谁反对？大小姐，这是小的棺材本，求您高抬贵手，放小的一条生路。才几千两，离10万两还差得远。这帮老狐狸在哭穷，我不白拿你们的。这是桃源县的贵宾通关令，一张1000两，买了卡，桃源县谁也不敢查你们的税。许大小姐，这张通关令当真能在这个县城畅行无阻？废话，这桃源县我爹说了算，便是我说了算。只要你手里有这卡，天塌了有许家顶着。这哪里是一张通关令，这是特许经营权。自古商贾经营，最怕苛捐杂税，层层盘剥，一年利润去7、8成。在这桃源县里，有了此卡，就是官府护着的生意。这1000两不是买纸，是买断那些乱七八糟的伸手钱，是规范市场。许小姐大才，这是在给商贾立规矩，给生意铺路。1000两，这第1号通关令，我要。许小姐，我要2号，这1000两我立马给，谁也别跟我抢，钱都在这儿，把那张8号给我，别急，我要那张，这是我的钱。这世道疯了，我明明是勒索，你们以为是特许经营，废纸变成了黄金。我只是想做个强取豪夺的恶毒女配，怎么就这么难呢？检测到剧烈性情绪波动，任务2进度10%，检测到高阶层人物认可，奖励退休金10万元。小姐，这些银子够咱们家花好几年了，花不了3天。我有10万两银子挥霍败家的任务，得赶紧花出去，还要维持我恶毒女配的人设，不能崩。翠儿，去把师爷李胜叫来。大小姐，您找小的。去贴告示，就说许家要招人，招那种要求长得凶。大小姐，这是要干什么？组建城管大队，我要养一帮打手，让他们上街整顿整个桃源县。大小姐，这可使不得呀！这帮人要是招进来，咱们许家名声就臭了。工钱我出，每人每月1两，不，5两银子。挥霍的任务太艰巨了，得多招一些人帮我花钱。天哪，5两银子比衙役还高10倍。让他们牵慢生气，谁敢跑，我让我爹发海捕文书，抄家灭族。是，小的这就去办。大小姐招聘招住城管，让开让开，老子先来的。放屁！明明是老子先到的。许家这是干什么？公然招揽亡命之徒，这是自取灭亡。去，把今天的事记下来，一字不落，这是铁证。想要钱，许家的银子只有听话的狗才能吃。
大小姐，您这话说的可不好听啊。这钱我拿了，至于听不听话，那就不好说了。许清欢，你还真是不见棺材不掉泪啊！李胜，是。听清楚了，这是许家的规矩，想要钱就得签卖身契，签了契，你们就是许家的人。许家让你们往东，你们不能往西。谁敢拿了钱跑路，我让我爹发海捕文书，抄家灭族。大小姐，我签，只要您给我钱，让我干什么都行。大小姐，我听话，我保证听话。大小姐，我也签。翠儿，把契纸拿出来，让他们一个个签字画押。大小姐，新衣裳拿来了，你们两个把衣服换上。从今天起，你们就是许家的人了。明天一早上街巡逻，看见那些摆摊的、占道的，统统给我掀了。本大小姐要让桃源县鸡犬不宁。这是在思绪死事啊！快回府，我要写密信弹劾桃源县令许有德意图谋逆。大人，您要弹劾县令大人？这次许家完了，本官要取而代之。钱没白花，这一身城管制服正好用来吓人。这俩字看着就不好惹，比我以前的草绳腰带气派多了。记住你们现在的身份，你们不是街头的混混，是许家的脸面。拿了我的钱，穿了我的城管衣服，就得给我把那股子狠劲儿露出来，别让我看见谁还缩头缩脑的，丢人。谁敢给大小姐添阻，我们就让他没路走。这哪是招工，这是养私兵啊！被上面知道了，许大人10个脑袋都不够砍。今天的任务很简单，在街头给本大小姐找茬，看见谁摆摊占了路，给我掀了；看见谁东西乱放，给我罚了。不用跟他们讲道理，我要的就是怨声载道，是百姓骂我是恶毒女，完成败家自救任务。大小姐，掀摊子这事儿我们熟，但这罚款罚多少？看本大小姐的心情，看见有钱的多罚点，穷的叮当响的少罚点。关键是要让他们怕，让他们知道这桃源县是谁说了算。得令。这还是那个为了2个铜板跟人打架的混混刘二吗？怎么跟换了个人似的？这样威风！快动手，掀摊子，砸炉子，把人打了。我恶毒女配的败家自救的任务就能完成一半了。官爷，小的立马走，这就走。不对，大小姐给了我5两银子高薪，穿这么体面的衣裳，我要是在街头打砸，给大小姐招来满城的骂名，岂不是对不住大小姐？瞎吗？没看见这路是给人走的？摆摊不许占道经营，再敢把摊子摊出来1寸，老子收了你的锅！谢官爷，谢官爷开恩。这算什么啊？他们怎么不暴力强拆？你那筐菜叶子掉地上了，你给老子捡起来！捡不干净罚款10文，别让老子看见这地上有一点脏东西。那个卖布的，把你的招牌挂高点儿，往上挂，挂到这条线这里，跟隔壁一样高。排队买包子不知道排队吗？给老子站成一条线，谁敢歪一下腿打折！不对，这声音不对，没有哭喊咒骂，透着一股子诡异的秩序感。差爷，这是罚款10文，您数数。哼，
我家大小姐差你这10文铜板吗？下次注意点。以前路挤得走不动人，现在马车能进来，我生意多做了3成。以前摊子总丢东西，现在城管在这儿，小偷都不敢来了。这就是保护神啊！交点钱应该的。报告大小姐，整条街市的刺头都被我们摆平了。现在这条街连只苍蝇都是笔直往前飞。罚款一共收了10文，百姓们都称赞大小姐。我是谁？我在哪儿？恶霸变城管，混混变标兵。我只是想做个恶毒女配，怎么就这么难？完了，恶毒女配的人设快崩了，系统会不会惩罚我啊？恶毒人设表现完美，奖励20万元已经到账。咦，这样也行。打砸抢是低级反派，顶级反派是控制，是剥削到喘不过气，没毛病。这还不够，这地皮是桃源县衙的，也是我许家的。他们在这儿摆摊，占的是我的地，赚的是我的钱。大小姐的意思是收租，这个名字太土，就叫特许经营费吧。去找块木牌子，写上许是特许4个字，1块牌子1两银子。从明天起，这条街上所有的摊贩必须挂这个牌子才能摆摊。大小姐，这是要逼死人啊！这帮穷人拿不出这么多钱，到时候万一闹起来，闹起来才好，才符合我恶毒女配的人设。不交钱的，统统赶走，连人带摊子扔出城。大小姐有令，从今儿起，这条街没牌子的，立马滚蛋！我要买牌子。我也买，给我1块，给我2块，我还要给隔壁老王带1块。大小姐，这牌子不够了，这一会儿功夫就收了几千两。抓紧多做一些牌子，别耽误我捞钱。殿下，这许家女是在敛财啊！这可是明晃晃的搜刮民脂民膏。搜刮？你看这些摊贩们笑得有多开心，这是为何？你知道什么是特许经营？自古以来，自有盐铁，是朝廷特许经营。一个特许，让多少人抢破头？这许清欢是个懂治事的，他用的法子很霸道，但这乱世或许正需要这种霸道。走吧。是。去哪儿？去徐府。这特许经营的法子，姑想跟他好好聊聊。去！总感觉被什么人盯上了，肯定是系统憋着10万两银子败家挥霍的任务还没完成，我要把钱花出去。刘二，大小姐吩咐，街头商铺统一招牌、门面、灯笼，我要让这条街变成大钱第1街。既然要败家，面子工程最快，挥霍掉10万两银子。得令。唉，他们这些反派小喽啰，怎么一个个都这么有事业心？带不动，真的带不动。殿下，这是乱政，用流氓治百姓，这是饮鸩补渴。许家女这一手是横征暴敛，长此以往，必生民变。先生且看，那是谁家的马车？赵家的车。他们往日宁愿绕路，也不走这条街。以前这路没摆摊占道，拥挤不堪，如今路宽了，富户的车马能进来了，车马进得来，商贩就能把东西卖出高价。300文管理费，抵得上农户半个月嚼用，这也不是小数目。这正是他高明之处，他打破散漫的小农经济，建立了高效的商业秩序。都给我听好了，之前的牌子只是让你们能摆摊儿，现在聊摊位的事儿。街口是黄金地段，街尾是鸟不拉屎的地方，摊位竞价10两，我要那个甲1号位，我出12两。我卖苏杭丝绸必须站街口，25两，30两。刘哥，咱俩凑钱拿乙区位置，1000文，1人摆半天。哎，这剧本不对啊！你们这么快就学会了众筹送钱？丁，恭喜宿主唯利是图成就达成，奖励退休金50万元。又是50万退养金到手。此女大才，
若只将她视作商贾或贪官之女，便是我眼拙了。她的分区竞价，看似敛财，实则用区域划分客流。如今大钱国库空虚，许清欢的法子，或许是大钱破局的关键。这哪里是许家败家女，这分明是国事。你说什么？总感觉有人在说我坏话。不管了，数钱要紧。大小姐，这些银子是不是要运回徐府入库？入什么库？本大小姐要挥霍败家，找工匠把这路给我撬了。撬了！这可是前几年老爷上任时候捞钱刚铺的青砖。太素，换成苏州运来的金砖，敲着有金石之音的。1两银子一块砖，10几万两都不够填。大小姐这手笔比老爷强太多。还有那些灯笼全摘了，换成最极品的苏绣双面绣，里面掺了香料的焦油烛，晚上亮得跟白天一样。大小姐这挥霍速度，去办，今晚就动工。谁敢拦着，让他来找我。铁拳帮办事，闲杂人等滚开！大爷行行好，钱都交给许家了。许家是个屁！这桃源县，我们铁拳帮说了算。铁拳帮每月的利钱，1文不能少。刘二，我给你们5两银子月钱，是让你们当摆象的。有人砸我的摊子，抢我的钱。那些摊贩的是我的韭菜，除了我谁也不能动。给我打！把这帮野狗的腿打折了扔出去。兄弟们，抄家伙，干翻这帮杂碎！这桃源县的钱，只有我许清欢能收。这条街的规矩，只有我许清欢能定。兄弟们，有人要断咱们的财路，弄死他们！敢动许家的钱，你赔得起吗？这大婶还要给大小姐交下个月的钱。侯总，抓到县衙牢房关起来。记住，这桃源县主街姓许。许小姐圣名是我们百姓的保护伞，这特许成营就是护身符。许小姐是我们的活菩萨。许小姐救命之恩，您是大善人啊！许小姐仁慈，许小姐威武，以后桃源县的街铺只认许家的牌子。我是压榨，不是活菩萨呀！这帮人是不是有病？当街行凶，完美符合恶毒女配人设，奖励退休金100万元。传令下去，从下个月起，管理会涨价。霹雳手段，菩萨心肠，这就是大小姐深不可测的帝王心术。我得把钱扔得响亮，让全天下骂我败家。花钱最快就是修路。李胜，大小姐10万两，拿着。1个月内，我要在牛鼠山看见一条路。大小姐说的是桃源县城西那座荒山？对，按京城朱雀大街的规格修，能让我的马车平稳上去就行。这使不得啊！招募工匠，10万两砸进去，连响都听不见。城外不是还有几千流民吗？他们闲着也是闲着，拉去干活。工钱怎么算？按朝廷以工代赈的规矩，管2顿稀饭就行。不给钱，这怎么能行？1天100文，还管饭，顿顿要有肉，有肥肉，要不然我这10万两怎么花得完？谁偷懒就拿鞭子抽。这是铺路还是烧钱啊？我要的就是不结实，就是要丑，要累死人。去办吧，声声造大点。大人，大小姐要修路，修去牛山山，招募流民，1天100文，还管肉。牛首山，好地方，易守难攻，真有乱子，就是最好的堡垒。库房里的1万两全拨给他，钱不够就把我书房的前朝字画卖了。大人，那可是前朝孤本呐！字画是死的，人是活的。我这闺女格局大得很，
这是在下一盘大棋呀！吕家招工修路，1天100文管肉，1天100文管饭，顿顿有肉，有肉吃，能活下去了。还得花，在山顶盖个摘星楼，汉白玉相方边。选我有力气，我能搬石头。滚开！别挡老子的路！大老爷行行好，我家3个娃要饿死了。这才是民不聊生的样子。我这恶毒女皮的人设稳了。大小姐，人太多了，快顶不住了。怕什么？一群恶鬼，给点骨头就能拴住。都给我闭嘴！我许家是招工，不是开善堂。想要钱想要肉，就得听我的规矩。那边只要老弱病残、青少年心眼多不好管，我就要快死的、没力气的。这种人好欺负，打死了也没人管。我是废人，大小姐选我，我最听话。我60了，大小姐选我。我带着孩子，只要给口饭吃，让我干什么都行。那个抱着孩子的进来。谢谢谢谢。大小姐行行好啊，我们也想卖命啊。把钱抬上来。还有肉，今天的工钱100文。是真的，真的发铜钱。大小姐是菩萨，活菩萨呀！菩萨保佑，许家大恩大德。丁，民心所向，万众归心，奖励白银50万两。系统是不是有病？我要的是被骂，不是被当神拜。吃完了就给我滚去干活，搬不动石头的，晚上没饭吃。走！我感觉我成了一个钱越花越多、名声越来越好的笑话恶毒女配。这10万两的大工程开工了。大小姐，这灰粉太难伺候了，拌了水就是烂泥，铺在路上全是稀的，根本不成形。我就要它烂，越烂越好。那是什么？大小姐恕罪，是小老儿疏忽，把泥浆放干了，这就弄碎了重拌。这是水泥，凝固了，硬得像石头，拆都拆不掉。这配方我买了，这100两是赏钱，也是买断费。从今天起，这石灰变石头的法子，是我许家的独门秘方。是，小老儿烂在肚子里也不说。传令下去，所有路段都按这法子弄，别心疼钱。我要这路硬得连雷都劈不开。得令。每一桶水泥灰浆都是大把的银子，挥霍银子太爽了。今日工钱支出520两，肉食采买230两，收购回粪喝啥踪迹，就钱300两。一天花掉桃源县半年的赋税，舒服。看着钱变成废料的感觉，比赚钱爽多了。我这桃源县败家女的名号，肯定行彻朝野了。睡觉，明天接着花。桃源县满大街的商贩都是我种的韭菜。10个肉包，2碗豆浆，要热乎的。好嘞，爷稍等。韭菜长大了，也该割一茬了。李胜，大小姐，这帮奸商用我发下去的10万两，赚得盆满钵满，那是我的钱。如今蛋生出来了，鸡也肥了，我不连本带利收回来，难道留着给他们过年？传令下去，加税，市场繁荣税，每户上交2成流水，日落前收不齐，砸铺子。大小姐，这是苛政啊，会逼烦百姓。不苛政，怎么体现我是恶毒女配？去收，谁敢说个不字，往死里打！殿下，这不合常理。桃源县的街市怎么变得如此繁荣？因为这是活水。以前赈灾是发米，吃完还得饿死。可如今许清欢发的是钱，钱给流民，流民救活商户，商户又去进货，一圈转下来，
所有人都有了活路，以工代赈。可这般不计成本砸钱修路太浪费了。他把许家的死钱变成了整个桃源县的活钱，这等手段比户部尚书还高明。这许家女足以拜相。今日生意红火，接来大小姐赏饭，现在收税，取流水2成。这是今日流水的2成，请笑纳。王掌柜，这可是2成流水，您不觉得这是割肉？割什么肉？以前我一天卖几十文，今儿个卖了5两。这钱是大小姐赏的，交2成是投名状，以后跟着许家有肉吃。大小姐，收齐了，一共3800两。没人闹事儿，大家都说谢大小姐赏饭吃。丁，收刮盘剥，完美符合恶毒女配人设。不会吧，我又成活菩萨了？我恶毒女配的人设这都不帮？敛财而不伤民，取之有道，育人无形。这等理财神术，他若能入主户部，大钱国库有救了。最新败家任务：贪污50万两公款，限时1月，资金自筹。贪污50万两，这是逼良为娼啊！我去哪里弄这50万两？大小姐，出事了！大小姐，牛首山停工了，听说挖到了山神谷。山神谷，封建迷信，带本大小姐瞧瞧，挖到了什么东西？大小姐恕罪，挖到了山神谷，坚不可摧，再挖要遭天谴。什么山神谷？这不就是高品质的赤铁矿吗？封山，把路口全堵上。这是我许家的矿产，给我挖！谁敢停手，就填坑里，给山神当祭品。私藏者罚，举报者赏银100两。兄弟们，给大小姐挖钱！不停住！铁矿是朝廷专营，我贪污50万两巨款的任务，终于可以完成了。我的乖囡囡，这是在挖什么？爹，我就是挖了点石头，打算挖回去雷甲山。好东西，爹都懂。你多挖点，别让外人看见。女儿长大了，知道挖朝廷的墙角了。李胜，传我的令，调3班衙役，围在山脚下路口，一只鸟也不许放进来。就说大小姐要在山上修楼，不喜被打扰。得令！50万两，很快就有了。我许家富可敌国，权倾大钱朝野，指日可待。去贴告示，把方圆100里所有铁匠找来，工钱是外面5倍，手艺好给10倍，连学徒都要。大小姐，咱们这是要开兵器局吗？这要是让朝廷知道……闭嘴！我要造农具，锄头、镰刀、犁扁。乖囡儿，这招寓兵于农，你是从哪本古籍上看来的？锄头加个长柄，就是重步兵的破甲锥；镰刀开刃，那是钩离枪的头。平时拿这些种地掩人耳目，一旦起事，几万把农具就是几万件兵器，高，实在是高。爹说是就是吧。放心。跟食堂说，顿顿要有肉。我们家小姐对伙食要求高，我不差这点钱，要让铁匠吃的比桃源县的地主还好。好铁，这是金刚啊！大小姐，这东西要是打成刀……算了，就这样吧。算上人工、煤炭、伙食，这一把锄头的成本大概是1两3钱银子，卖200文。多少？我要把周围几个县的铁铺全击垮，只要我这锄头一上市，他们就得关门。全关门？这么多铁匠失业，恐怕要出事。失业，正好来给我打工。日结100文，管饭有肉，好刀，藏锋于盾，大巧不工。这哪里是锄头，这是斩马刀的胚子。只要战事一起，加根长杆就是收割骑兵的死神。
我闺女真是个妖孽。快点，再加10个炉子，这钱花得太慢了，50万两银子的任务。生产的农具太多了，把这些铁器拉去清河县、长丰县，价格比市价低30%。30%？大小姐，本来就亏本，再降连运费都要折进去了。账本做套，一套给官府看，每月必须做出1万两的亏空；另一套记实账，卖货的钱不准入公账，直接送到我房里。哪儿来的野路子？一把锄头卖200文，你这是砸行上，懂不懂规矩？规矩？许家的规矩就是便宜，你试试。好铁，好铁！给我来一，我要2把镰刀。大小姐说的对，东西够硬，价格够低，就没有攻不下来的地盘。都给我停下！吃的挺香啊，知道这肉是谁给的吗？知道这衣服是谁买的吗？我给你们吃，给你们穿，不是因为我心善，拿了许家的钱，我让挖山就挖山，让填坑就填坑。大小姐，您给了俺们活路，这命本来就是捡回来的，您要俺们死，俺们眉头都不皱一下。愿为大小姐照子。我是要当剥削者，你们这么视死如归干什么？这恶毒反派怎么当？大小姐，这帮人现在就是您的死士，指哪儿打哪儿。招人，给我继续招人！不管哪个县的流民，只要是活的，全给我拉来！我的银子太多了，几千人花不完，我就养几万人。得令。大小姐又要扩大规模了，这是要收尽流民，以图大业呀！大小姐，前面是桃源县的西市，脏乱差，咱绕道。停！桃源县的市井市容脏乱不堪啊！回府。李胜，咱们县城里公用的茅房有多少？大概东西南北4市加起来，总有110来间吧。大多塌的塌，漏的漏，没人管。把全城所有茅房全部重建，组建夜香司，全城统一收夜香，派人收费。大小姐，这恐怕不妥吧？百姓内急是天大的事儿，1文钱一次，不给钱就憋着。小的这就去办。干什么？老子撒尿也犯法？老子看着你尿，也不犯法。我去茅房，我给钱还不行吗？这下县城彻底清静了。许小姐，您这招真是神了。您看看这街面，片尘不染，以前哪有这么清爽的时候？许小姐大义，老朽这辈子从未见过如此清爽的街道。我们这些大商花凑的茶水钱，感谢许小姐大义。本小姐做这些是为了收钱，不是为了听你们拍马屁。吴大夫，草民在，你看许家堆的这座黑山，那白气是不是毒气？古书有云，即位生瘴，怕是要生大疫呀！好一个大疫！毒气冲天，意图制造瘟疫，乱我大钱，其心可诛。够精致，越快越好！走狗，你们想毒死我们是不是？听说了吗？许家那肥料有毒，太毒了！他们这是要把全县人都害死啊！那臭味是毒气。舆论已经失控，这惧怕是死局。殿下，方圆5里草木膏黄，这不是瘟疫是什么？许有德妇女狼子野心，桃源县10万百姓死无葬身之地呀！李大人挺清闲啊，大热天的，想尝尝我家夜香的滋味。死到临头还敢嘴硬，许清欢，你炼制毒气，谋害百姓，罪证确凿！来人，给我拿下！李大人，饭可以乱吃，话可不能乱说。你说这是毒，你懂那是什么？李胜，大小姐，小的在。
去牛首山的铁匠铺拉几十车刚出炉的热草木灰。大小姐，这草木灰碱性大，倒进肥堆里，这……闭嘴！让你去就去，我要把这堆东西烧熟。倒草木灰，全倒进肥里去。毒气，真的是毒气！妖术，这是妖术！他在炼毒，他在加速毒气扩散，毒气进桃源县城了！跑什么？都别跑啊！这可是我花大价钱弄出来的好东西，你们不要？殿下，咱们是不是也撤？马都收精了，这气味实在太冲了。这白烟究竟是何物？疯了，全疯了！完了，光是这口毒气就能把人吓死。李胜，去城里买油山布。大小姐，买油砂干啥呀？这都炸了！风上，给我把这些堆肥捂3日，一点气都不许露出来。丰富，你这是要把毒气养起来练蛊王吗？李大人，怕死就滚远点。这块地姓许，我想怎么折腾就怎么折腾。你敢让人抓我试试？看是你的妲己跑得快，还是我的毒气飘得快？你妈的！朝廷养你们贪生怕死的吗？将他拿下呀！我这就调集人手，把这方圆5里围死。等过3日，毒气压不住，害了全城百姓，就是你许家满门抄斩的时候。哼，蠢货！3日后走着瞧。学政大人请看，许氏女倒行逆施，用油斩封毒。如今3日已过，里面的毒气已成剧毒热沙，如此高温，必是毒火攻心之兆。这许家当真是丧心病狂。哟，李大人这是带人来给我那几座烂泥山送行。哼，许清欢，你就装吧！今日当着学政大人的面，本官要揭穿你的画皮。来人，先油炭！这是何谓神迹？这是神迹呀！绘户画泥，其色如墨，这分明是古籍里记载的熟肥呀！熟肥，咱们用的生分是下品，烧苗招虫还臭。这熟肥经过高温炼过，虫卵全死了，全是地里精华。1把顶10把生分，好土！俺种了一辈子地，从没见过这么好的肥。许小姐，俺出5文钱一筐，求你了，卖给俺吧。我出6文，谁也别跟我抢。许小姐，我是赵家庄的，我全包了，有多少我要多少。系统奖励100万元。大小姐，发了，咱们又发了，这满城的夜香比金子还值钱啊！闭嘴，再说话我就把你埋进那堆土里当肥料。老天爷啊，我就想当个恶毒女配，怎么就这么难呢？李文成，你想去哪儿？下官是想回衙门取些封条来。混账东西！封条，你要封天降的祥瑞，还是封万民的活路？你奏折里写寸草不生，毒气屠城，这分明是能活人无数的宝贝。李大人不学无术，切莫出来丢人现眼。那白烟是火炼之气，许小姐用草木灰逼出秽物阴毒，这叫单道入农。李大人，您是见不得咱们过好日子啊！您的心是黑的吧？想把咱们的活路堵死？你们要干什么？我是朝廷命官，我是通判，让让，刚买的肥撒了可赔不起。李大人，鞋，您的鞋不要了，留着吧，给许小姐当肥料。殿下，这许家女运气真好，弄出这神物，真是傻人有傻福。傻福？哼，你跟了我这么多年，怎么变得如此肤浅？从封锁茅房开始，看似敛财，实则是急援。游山布盛夏密封，堆肥温度足够，
才是成肥关键。草木灰那一手更是神来之术。此女心胸之广，手段之辣，当朝一品大员也不过如此。属下明白了，原来是属下看走了眼。大小姐，又赚了5000两。本大小姐的任务是败家挥霍，不是赚钱。别算了，李胜，5000两花出去。大小姐，这可是5000两现银呐！传我的话，立个新规矩，从今天起，许家实行2不留，库房不留现银，制面不留余粮。只要钱一进账，当晚就得给我花出去。花？这怎么花得完？有了，我烧，没有什么比烧钱更败家了。李胜，你看这天是不是太黑了？黑呀，这都戌时了，天自然是黑的。太黑了，我要点灯，我要让这桃源县成为不夜城，每隔10步给我立一根柱子，汉白玉的。汉白玉，大小姐，那是造皇宫的料子啊！灯油别用猪油，我要焦油，给我买，把全江南的存货都给我扫空。焦油，那是皇宫里点的奢侈品啊！还有灯罩，我要琉璃的，5彩琉璃。大小姐，琉璃那是宝贝啊，易碎且贵，放在街上要是被顽童砸了，就换新的。这棚子谁搭的？丑死了！拆了。大小姐，这是王二麻子的煎饼摊，那头是赵四家的杂货铺，一个月能收几百文。我缺他的几百文吗？统统拆了，给我腾出地儿来种花，牡丹、芍药种满整条街。再买太湖石，从苏州运过来，摆在路边。还有椅子，修几排长条椅，让那些闲汉乞丐免费坐。这就是个无底洞啊！李胜啊，格局要打开。小的明白了，格局，大格局，小的这就去办。王老板，你说这许小姐是不是让钱烧坏了脑子？种花能当饭吃？现在桃源县的街面变得跟皇宫御花园似的，感觉做梦一样。二位掌柜，这桃源县的排场，怕是连京城都比不上。往来的商贩都说，这桃源县要成天下第1县。大小姐，这柱子结实着呢，有个运货的揣车撞上去，车轴断了，柱子连层皮都没破。太结实了，这就是无效败家，形不成流水啊。那个呢？那个容易碎吧？那个脆，裂了条缝，小的已经让人换新的了，那裂的直接砸了。好，记住了，这东西别太当回事儿，千万别心疼，立马换新的。咱们许家别的没有，就是琉璃多。作死呢！那是镇风水的神物，磨坏了把你卖了都赔不起。没人碰这柱子，我维修费怎么花出去？这不成不动产了吗？点灯。这还是晚上吗？这是龙王爷显灵了吧？不夜城，这是把天上的银河拽下来了吗？这得烧多少钱啊？这每一盏灯烧的都是银子啊！太好了，把账本拿来。舒坦，终于把5000两横财败光了。大小姐，这灯真要点一宿？天不亮，灯不许灭。我要让这桃源县从此再无黑夜。哎，你看那花，真好看，红的跟翠红楼姑娘的嘴唇似的。看什么花？那是灯好看。这椅子真绝了，还不要钱。老婆子，起灶，把没卖完的瓜子、花生都拿出来，酸梅汤多加冰，来个饼，加个蛋，多刷酱。给我来碗酸梅汤，我要凉的。赵四儿，把你那好酒拿出来，今晚就在这儿喝了，亮堂，有情调啊！大小姐，这街怎么比白天还热闹？夜市经济，这哪里是败家？这分明是个聚宝棚。这焦油灯烧得值。
太值了，这是神来之笔呀！大小姐，赚了，咱们这次又赚翻了。光是这税银，检测到宿主不仅剥削白天，连黑夜都不放过，强行延长百姓劳动与消费时间，资本家嘴脸出显，恶毒女配名副其实，佩服。你这狗系统，故意嘲讽我吧？李胜，小的在。既然他们这么喜欢在这儿做生意，那就别客气了。传我的话，这街上的光是我许家烧钱点的，这地上的砖是我许家花钱铺的。从明天开始，这条街的摊位费给我翻3倍，不仅要收税，还要收花草观赏费。他们赚的钱我要抽成，钱流进我的口袋，供我挥霍。这街灯烧得更旺些，用我的灯去榨干他们最后一个铜板。第10届诗词大会就在眼前，宋公子亲自驾临，现在我等还没定下举办之地，要是办砸了，咱们这脸还要不要？苏兄，原先定的盛平楼不行，那楼梯踩上去吱呀乱叫，像是要塌，这哪是待客的地方？要不去城西李员外家的庄园，假山流水，景致倒还过得去。俗，李员外是个犯盐的，满院子铜臭味。宋公子出身书香门第，最厌恶商贾习气。那去云隐寺，清幽雅致，这总不俗了吧？云隐寺在山上，宋公子千金之躯，若是摔着了，咱们谁担待得起？要不推迟，就说准备不足，或者……胡闹！这种话也是能说的。王进人行程都定了，能推辞？得罪了王进人，咱们以后还想不想在仕途上混了？山长，怎么？学生听说有个地方或许可以。哪里？若是这清河县的就算了，能去的我都看过。不是本县，是隔壁桃源县。桃源县。李生，你是读书读傻了吧？桃源县最有名的是许县令家的败家女。你是想让宋公子去那里看什么？看那许家恶女当街打人？桃源县，林生，你是想去隔壁借点泥巴抹自己脸上？那个桃源县头号恶毒女许清欢极其可怕，让宋公子去桃源县，这不叫办诗会，这叫受惊吓。年轻人，这种不知轻重的胡话以后少说。可是桃源县最近十分热闹，几千辽民聚在一起，那叫热闹，那叫乱子。你是想让宋公子去流民堆里看杂耍吗？几千辽民，山长，别听这混小子胡咧咧，那桃源县乱成一锅粥。不，这地方选得好。三长老，你说什么？山长，您是说要去桃源县？你们啊，还是太年轻，看事情只看皮毛。宋公子此番南下，是替他在户部任职的叔父探查民情。桃源县那里有几千流民，有衣不蔽体，有食不果腹。宋公子在乱民堆里一站，只需叹一口气，那就是心系苍生，悲天悯人。高，实在是高。那桃源县的穷酸破败，在山长眼里竟然全是文章。妙啊！带他去看看灾民，慰问百姓，这才是真正的高级马屁。可是那许清欢是个混不吝的主，万一他到时候冲撞了宋贵人，无妨。那许有德是个官迷，也是个聪明人。那许家丫头被宠坏了的败家女罢了，见到宋公子怕是连头都不敢抬。另外，王进士也参加此会，我要亲自给他写一封信。快马加鞭，送到王进士下榻的驿馆，以表我清河县全体读书人的赤诚之心。妙哉，妙哉呀！好，别急，踩着老子的鞋了。哪个没长眼的？知道我是谁吗？我是清河县做丝绸生意的陈记。陈记算个屁！老子是给府城送粮的。都要造反吗？排队！
谁要是再敢往前挤半步，直接插出去，永不许入城。这位官爷，咱们都是来做生意的，这城门都开了，怎么还不放行啊？我这车上的粮，入城者需缴纳保证金500文，且需一名本地商户担保。500文，这不是抢钱吗？就是，咱们去府城都不用交钱，这桃源县是金子做的，还要担保？我们初来乍到，哪认识什么本地商户？贤贵别来啊！去清河县那边不收钱。这是桃源县，许小姐说了，咱们这儿地界金贵，我交500文，不用找了，剩下的赏兄弟们喝茶。那个，谁是本地商户？我出2两银子求个担保。好也交，我也交，我出双倍。哎呀，别急，我先来的，这是我的钱。随地乱扔吐痰，罚款5两，交钱。5两？你怎么不去抢？知道我是谁吗？我和你们县城可是10两。根据桃源县城市管理条例第3条，抗拒执法，罪加1等，除了罚款，还得站岗半个时辰。哼，你让我站岗，让我穿这个，老子有的是钱，老子给100两，这岗我不站。看，外乡来的土包子。看，我就是，以为有2个臭钱就能在咱们这儿撒野，也不看看这是谁的地盘，罚得好。咱们这街可是许姑娘花大价钱铺的，哪能让他们糟践？许氏护卫费3两，道路磨损补偿金2两，夜间光照费5两。大小姐，报了，又报了！仅入城临时通行证这一项，3天就收了8000两，加上那乱七八糟的20多种罚款和杂费，现在的库银已经没地方堆了。而且，那些商户一个劲儿地问，能不能预缴明年呢？他们有病吗？妙啊！诸位想想，若是每个人都有了这牌子，贼人岂不是一眼就能认出来？如果有了这个东西，那咱们的货，咱们的钱，岂不是放在大街上都没人敢偷？对呀，有了这特许经营的牌子，那咱们就是桃源县认证的人了。以后出去做生意，把这牌子往桌上一亮，谁还敢不把咱们当一回事儿？快去排队！这牌子肯定有名额限制，晚了说不定就领不到了。原来赚钱这么容易吗？起码任务完成了。宋公子来了没？探子说已经过了五里亭。宋公子，请下车。这便是你们说的净水坡街？这是为了压尘土。哼，压尘，我看是和稀泥。罢了，进去吧。公子一路舟车劳顿，自京城远道而来，这是下官的一点心意，为您接风洗尘。这一桌多少钱？不贵，不贵，都是本地的土产，乡绅们的一点孝心。清河县今年遭了旱灾，我一路行来，城外还有流民在挖草根，你们倒好，在这吃烤乳猪。朱门酒肉臭，路有冻死骨。公子教训的是，但这桌酒菜并非下官们贪图享乐，实在是这是一顿断头饭啊！何出此言？公子有所不知，非是我们不知民间疾苦，实在是隔壁桃源县欺人太甚。那许家恶女以商乱政，把咱们清河县的血都吸干了。唉，听说还给每个人编了号，在手臂上刺了字，不许他们离开半步。说是雇工，实则是把百姓当成了家奴，签了卖身契，死活不论。不止啊！那许清欢为了敛财，竟然逼着百姓去掏粪。那桃源县城里，如今是臭气熏天，百姓苦不堪言呐。咱们清河县虽然穷，
但百姓至少还有自由，还能在街上走动。可那桃源县，那是人间炼狱啊！许家为了把控全县，连百姓上茅房都要收钱。朗朗乾坤，朝廷治下，竟然还有这种无法无天的妖孽！你说的可是实情？下官若有半句虚言，天打雷劈！他们说，这桃源县不姓大钱，姓许。公子，咱清河县虽有不足，但我等还在勉力支撑。可那桃源县的百姓，正等着有人去救他们于水火啊！这饭我不吃了。明日一早，备车。公子要去哪儿？去桃源县。本公子倒要看看，这个许家究竟是怎么个无法无天法。先生这招祸水东移高，这不叫祸水东移，这叫借力打力。许家那个丫头既然喜欢折腾，那就让京城的宋公子去治治他。这宋公子看起来是个眼里揉不得沙子的。等到了桃源县，都不用咱们开口，他自己就会把许家拆了。都给我冲干净了！大小姐说了，咱们桃源县是文明地方，见不得脏东西。不管是哪里来的车，只要轮子上带泥，一律不许进城。这就到了。公子且看，这便是那些流民。正是，桃源县闭门不纳，这些白求告无门，只能在此苦守。公子您看，那几个挥舞着纸张的，怕是在拿身家性命换一张入城的路引。许家养的鹰犬最是心狠手辣，流民若是敢靠近，轻则一顿乱棍，重则当场打死。岂有此理！公子，那边乱，咱们还是别过去吧。别推，裁掉老子鞋了！这可是内造的缎面，500文，我出5两，给我个号！前面的快点儿，磨蹭什么呢？再晚今天的名额就没了。这就是许家的手段，哪怕是逃难，也得把最后一点棺材本掏出来。那些喊价的，都是被逼疯了的富户，想给家里留个种。至于那些没钱的，就只能在路边等死，连进城的资格都没有。许家的人说了，许家为了不让饿殍太难看，临死前会施舍一口吃的。懂不懂规矩？啊，那是黄线，踩线了，知道吗？退回去！再敢往前伸一只脚，把你这双腿给卸了！是，军爷教训的是，小的眼拙眼珠。住手！喊什么喊？排队去！没看见后面人都等着吗？我不插队，我只问你，谁给你的胆子，敢在此处设卡勒索？谁给你的权利，敢随意辱骂殴打百姓？勒索、殴打，识字吗？这是桃源县入城管理条例，这叫保证金。没看见这帮人挤得跟猪似的，不骂两句他们能听话？强词夺理，百姓流离失所，你不开仓放粮也就罢了，竟还设卡盘剥。这一张张银票是多少人家的卖命钱，你拿着就不烫痛吗？诸位莫要怕，今日我宋某在此，定要为诸位讨个公道。您要是没钱交保证金，能不能往旁边让让？哼，快排快排，别被傻子耽误时间，今天的名额可不多了。听见没？群众的眼睛是雪亮的。这位公子想行侠仗义，回你们清河县去，别在我们桃源县挡着大家发财。我们这儿不兴那套虚的。哼，还有你的靴子踩线了，罚款10文，交钱。这也是规矩。桃园交通法第18条，越线插队，罚款10文。限你10息之内交清，不然拖车。哦，不对，拖人。刘二爷，这10文钱我替他交了。
求您了，把他弄走，别挡着我取号。你什么意思？想贿赂我？许小姐规定严禁贿赂。哎呦，刘二爷，我不是故意的哈。没事儿，你这种人遇到多了，以后给我注意好喽。下一个，下一个。公子，您没事吧？苏山长，李县令，这就是你们说的一群流民，哀鸿遍野。公子，这些人是被许恶女给逼疯了呀！您听听那惨叫声，那是绝望啊！啊！100两，老子抢到了！甲字号摊位是老子的啦！该死，慢了一步，那可是黄金旺铺啊！这下好了，只能去抢乙字号了。苏山长，这就是你说的惨绝人寰。这或许是回光返照，或者是某种特殊的刑法。对，逼人花钱，这不比杀人还难受吗？喂，难受你大爷！花钱买摊位那是投资，懂不懂啊，土包子？让让，别挡着我领鸡蛋！有辱斯文。公子，咱们的车，苏山长和李大人的车队被拦下了。瞎了你的狗眼！这是送给京城贵人的车队，耽误了公子的正事，你哪怕有10个脑袋也不够砍的。我管你是谁，条例第7条，入城车辆车轮带泥者，一律强制清洗。这是泥吗？这是清河县的土，这是故土难离的情怀。在咱们桃源县，那就是垃圾，给脸不要脸是吧？又是清河县来的吧？真长，这也就是咱们许小姐心善。换了我，这种带泥的车早给砸了。就是，也不看看这是什么地界，一点公德心都没有。姓名：赵德珠。奇怪，清河县赵家庄有没有携带违禁品、发臭的咸鱼或者没洗澡的狮子？没，昨晚特意洗了3遍，鞋底都刷秃噜皮了。消毒废5文，下一个。姓名：宋玉白。籍贯：京城。哎呦，京城来的，知道本桃源县规矩吗？什么规矩？外来车辆人员入城前必须保证整洁，尤其是从清河县那边过来的，那边路烂，全是许小姐说的那个什么……哦，那个是那个细菌，对。啊，对，细菌。你这鞋不行。哎呦，这京城来的怎么这么不讲究？就是带着泥就想往里冲，不知道许小姐最爱干净吗？离远点，离远点，别把晦气蹭咱们身上。我有钱，罚款是吧？我有的是钱，让我进去。有钱了不起啊？有钱也得讲卫生，罚款10两。另外，这鞋套20文1双，穿上，不然不许进。快点啊！磨磨蹭蹭的，快点！我穿。交钱，拿着。进城之后，别随地吐屁，别乱扔垃圾，别大声喧哗。还有，看见穿红马甲的要叫长官，记住了吗？记住了。马车走中间，行人走两边。那个推独轮车的，变道打手势，懂不懂？新来的，饿坏了吧？这半个鸡屁股给你了。别客气，这在桃源县，狗都不吃鸡屁股。这就是苏炳书嘴里的人间炼狱，这就是李文成哭诉的民不聊生。拿着呀，吃啊，愣着干啥？这可是奥尔良口味的烧鸡，咱桃源县独一份儿，一般人想吃还抢不到呢。哦，你这个外商人可能不知道什么奥尔良口味，反正就是许小姐发明的。许小姐真是什么都懂。不对，许小姐这样的活菩萨什么都会，这不很正常吗？
能看！哼，不识好歹，一看就是没想过好东西的苦命相。宋公子，您没事吧？这就是你们说的民不聊生，这就是你们说的饿殍遍野。公子，这一切是假象啊！公子，您想，那乞丐讨来的吃食，怎会把肉让给别人？这分明是许家安排的桶，就是为了蒙蔽公子的双眼。没错，这街上的光鲜亮丽，都是做给外人看的。真正的罪恶都被许家藏在暗处了。许清欢那个败家恶女，最擅长的就是金玉其外，败诉其中。好，很好。既然这街面上的都是戏子，那本公子就去看看那些没法演戏的地方。你之前说许家逼迫苍老兵去掏粪，见了个什么叶相思？带路，本公子倒要看看，在那污秽之地，许家还能不能演得出这等歌舞升平的戏码？我要去亲眼看看那些被你们说成是人间炼狱的地方，到底长什么样。哼，叶相思可是全城秽物集散地，就算许清欢再能装，那味儿总没法藏。还有那些残疾老兵，场面惨得很。宋公子看了扯定暴怒，咱们这局稳了。这味道不对，颇为清爽。公子有所不知，许家怕臭味散出去，故意烧艾草遮味，这更说明他们心里有鬼。走，倒要看看他们藏了什么龌龊。这就是叶相思。公子别看这名字起的花哨，里面全是粪坑。许家把全城的秽物都运到这儿，逼着那些残疾人日夜搅拌，说是要练什么金猜拉，简直就是虐民啊！苍天有眼啊！公子您看那位老丈，那是多大岁数的老人家呀？这许家简直丧尽天良，竟然让这样的老人去推那1000斤重的粪车。还有那衣服，公子您看那黄马甲，那分明就是羞辱啊！这是给犯人穿的囚服啊！这是要把这些保卫大前国的老兵当成罪犯来折辱啊！住手！老人家，莫怕，把这脏东西放下。这车你不推了。本公子今日既然来了，就绝不会坐视不管。那许家就算有通天的本事，我也要为你讨回一个公道。老人家，您受苦了。车子给我，让我来。你干啥？哪来的小白脸？抢劫！有人抢劫我的粪车！老人家，我这是在救你啊！这许家逼你做苦力，逼你穿囚服，我是来拯救你。救个屁！你懂个球？谁说这是囚服？这是工装，马甲懂不懂？许小姐说了，穿上这个走夜路才不会被马车撞，这是保命的宝贝。还有什么叫逼我做苦力？老子这么老了，其他的事都做不了，还是许小姐这位活菩萨给我一个倒夜香的事儿做。这可是我好不容易才抢到的早班优选单，从城西到处理站，一趟能记3个工分，我都排了3天队才轮到这一趟，你上来就要给我抢了？你这年轻小伙子想抢我的工分，还是想断我的财路？要不是看你细皮嫩肉不经打，老子一拳就把你这抢单的贼给轰出去！滚滚滚，别耽误我打卡。我抢单，工分，打卡。公子，看，这就是那个拿鞭子的工头。哎，你看他那凶神恶煞的样子，定是要出来惩罚这个偷懒的老汉了。老张啊，跟你说了多少次了，慢点推，慢点推。大小姐刚才派人传话了，说今日气温超过了30度，触发了那什么……哦对，高温预警机制。所以今天除了基础工签和工分之外，每人再加发20文的酷暑津贴。这碗冰镇绿豆汤赶紧喝了。
解解暑。喝完赶紧去那边的职工休息室里吹吹冰劲，别中暑了。你要是中暑晕倒了，那可是算工伤，还要扣我这个站长的考评绩效，还得给你报销郎中医疗费。你也心疼心疼我，别这么拼命行不行？嘿嘿，站长放心，我这身子骨硬朗着呢，这不也是想趁着还能动，多给孙子攒点书本费吗？这西瓜甜得很，还是许小姐让人从后山瓜园摘的，可不是嘛？上个月我评上优秀员工，还多领了2斤猪肉。居然有冰块、西瓜、凉茶和馒头，这哪里是人间炼狱，这分明是神仙洞府。这就是你们说的虐待啊？这妖术，公子，这一定是妖术！这是糖衣炮弹，这是收买人心。那个绿豆汤里，说不定下了迷魂药。哎呦，我的张大爷，成了！啥成了？还能是啥？城东那个李寡妇啊，人家松口了。人家说了，只要你有这叶相思的正式编制，以后老了有那个啥，哦对，退休金，人家就不嫌弃你岁数大。那李寡妇说了，只要你把工分攒够，他就愿意跟你过。能在城南那个安居房换套2居室的房子，他立马就带着嫁妆过门。真的？他真这么说？那还能有假？现在谁不知道，这桃源巷里除了徐府的管事，就属你们叶相思的正式工最抢手。也就是我岁数大了，我要是再年轻个20岁，我也嫁你。人间炼狱，如果这也是地狱，那本公子倒想问问，京城的那些百姓过的算是什么？算18层地狱吗？公子，您说的对呀，这一定是假的。那叶相思就在城边上，人来人往的，许家自然要做足了面子功夫。没错，公子您想，真正的修罗场怎么可能摆在大街上让人随便看？真正的罪恶都在深山老林里，都在那牛首山的铁矿上。牛首山，矿山，正是。此话怎讲？那地方天高皇帝远，四面都是峭壁，鸟都飞不进去。许家把抓来的流民全都填进了那个无底洞，监工手里的皮鞭全是倒刺，还要蘸盐水，一鞭子下去，那肉都能翻卷起来。穿琵琶骨，那还有假？老夫曾派学生去探查，结果只在山脚下听到了鬼哭狼嚎。据说那里一天只给1碗馊水，里面还混着沙子。累死了，就直接往矿坑里一扔，连个草席都不给裹。好一个许家，心肠如此歹毒。本公子就不信了，他许清欢能把全城的屎都变成香的，难道还能把那吃人的矿山变成安乐窝不成？去牛首山，本公子这次要直捣黄龙，亲眼看看那所谓的人间地狱。安全生产，重于泰山，这是矿山的黑话。公子，这就是许家的狡诈之处。这哪里是给工人看的，这分明是给监工看的。意思是生产重于泰山，那工人的命还没泰山的一块石头重，只要能出矿都无所谓。何其歹毒，视人命如草芥，竟然还敢堂而皇之的挂在山门口。这是什么声音？公子听到了吗？那是刑罚呀！那巨响定是那用来炸开矿洞的火药，根本不管里面还有没有人，直接就炸呀。当时那惨叫声啊！没错，公子，这就是罪证，铁一般的罪证啊！光天化日之下，竟然如此大规模的虐杀百姓，这是要造反呐！许清欢，你枉披人皮！
今日哪怕是龙潭虎穴，本公子也要去闯一闯，哪怕救不了一个人，我也要替他们喊一声冤！公子，危险啊！滚开！滚开！什么气味？这么香？大碗米饭，红烧肉，这是断头饭。公子，您看到了吗？那满地的囚犯。这个奇怪了，馊水呢？沙子呢？带血的皮鞭呢？我就不信找不到一块瘦的。他娘的，又是红烧肉！昨儿个吃，今儿个还吃。食堂的大师傅是不是就会这一招啊？我想清淡点的。我想吃凉拌苦瓜，我想吃清炒菜心，天天这么大鱼大肉的往死里塞，老子这腰都粗了2圈了。王老二，你就是贱皮子，有的吃还堵不住你的嘴。这红烧肉的色泽，这油光，清河县县令都不敢天天吃的美味，竟被矿工嫌弃太腻。这就是你说的，只给一碗馊水。公子，这可能是幻术，障眼法！都给我住手！来了，终于来了，这肯定是恶女许清欢要施暴了。反了你们了是吧？谁让你干活的？啊？谁让你拿稿子的？看看现在的时辰，5时3刻，这是干活的时候吗？他这是在骂工人干活太勤快。从现在开始，所有人给我坐在板凳上，屁股不许离开凳子面。现在的任务就是给我把那盆里的肉吃光。谁要是敢剩下1块肉，我就扣他10文钱。还有那个荔枝，必须给我吃完，核都得给我嗦干净。大小姐，太好吃了，太臭了！妖女，京城宋贵人当面，还不速速跪下认罪！许清欢，你逼迫矿工暴食，当成猪来养，你这是把人当牲口玩弄！公子，就是她，此女心肠歹毒，还敢在您面前演拙劣戏码。送上门的讹钱理由，只要他敢骂我，就敢要巨额精神损失费。请公子下令将此妖女拿下，严刑拷打，以正视听。公子，您打错人了吧？污蔑贤良，颠倒黑白，真当本公子是瞎子吗？李文成，身为地方长官，不思体恤民生，反倒嫉贤妒能，是一个十足的市井泼皮。李文成，你这身官皮，我看是穿到头了。来人，在摘了他的乌纱，扒了他的官服，押送吏部问罪。告诉吏部尚书，这人我宋玉白让他滚。至于这老匹夫苏秉章，革除功名，永不录用。不，公子冤枉啊！公子饶命啊！学生宋玉白肉眼凡胎，竟不知先生乃当世活菩萨，方才让那等污秽之物脏了先生的眼，那是学生的罪过。先生大义，以红烧肉养士，以强令修秀爱民，此等胸襟，宋某拜服。我是谁？我在哪儿？他怎么自己就认怂了？败家的任务还没开始呢，我怎么忽悠他掏钱？宋公子言重了，不过是些许分内之事，让公子见笑了。既然那2只苍蝇已经拍死了，不知公子可有兴趣去寒舍一叙？毕竟我看公子对我桃源县似乎很感兴趣。闺女啊，怎么把京城的宋大公子给招惹来了？一不小心，咱全家得被拉去砍头啊！先生，学生一路走来，见那路面坚如磐石，数十里路浑然一体，车马碾压而不留痕。敢问此乃何物？莫非是早已失传的上古神物？此物名为水泥。宋公子自有所不知，这东西
来之不易啊！这可不是普通的石头粉，这是需要采集深海300丈之下的万年玄武岩，再混合极北苦寒之地的活火山灰。这还不算完，还得经过7749道工序筛选，用猛火日夜不息的煅烧9981天。最关键的是，期间还得加入数十种名贵药材来调和阴阳，去除火毒，否则烧出来的就是一堆废土，风一吹就散了。闺女，那就是后山的烂石头砸碎了捣成泥浆啊！这是要全家掉脑袋呀！原来如此，竟然如此繁复，难怪有此等神效。北京钢铁雄关，坚不可摧，怪不得能挡住北苍铁骑，百金一石都值得，哪怕砸锅卖铁也要。先生，此物虽神，但听着制作工艺，想必造价不菲吧？这东西废品率极高，烧10窑也未必能成1窑，我也不能让家里亏太多，所以若是公子想要，至少要卖这个数，15两银子1石。疯了，这是明抢！宋公子要灭咱们家了！完了，要翻脸了！他不会当我是奸商吧？15两，如此神物，竟然只要区15两！先生，您怎么卖的如此便宜？那金砖10两一块，只能铺地。您这水泥深海采石，万年不腐，这哪里是贵？这分明是一劳永逸的神物。这成本，就算是卖50两、100两，那也是良心价，是血亏价啊！您这是在贴钱生产，回家纾难，是在用许家几代人的积蓄，为大钱铺出一条通天大道啊！您管这也叫奸商？这分明是大钱的脊梁。先生高义，宋某羞愧难当，学生不才，虽无法替先生分担这巨额的亏空，但绝不能让先生的苦心被埋没。我这就修书一封，800里加急送往京城户部。我要让我那舅父看看，我要让当今圣上看看，看看在这小小的桃源县，有一位何等伟大的国士，正在默默地为这个国家流血流泪，却还不求回报。什么玩意儿？我贴钱，我毁家虚难，他还要告诉皇帝？等等，不是那个宋公子，其实这价格还可以商量，哪怕涨点也行啊，我们可以再谈谈。先生不必多言，我知道先生淡泊名利，不想让朝廷觉得许家唯利是图。先生放心，哪怕全天下都误解您，我宋玉白也是您的知音。来人，备马磨墨，本公子要立刻写奏折，快，一刻都不能耽误。闺女，这就是你的大格局。原来你想的不是赚宋公子的钱，是赚皇上的钱啊！高，实在是高。我这老爹真能脑补，造孽啊！公子，咱们这就要回京吗？这800里加急的折子是不是得赶紧写？急什么？折子要写，但这桃源县的真经我也要取。你想想，那水泥若是真的只要15两1石，这其中亏空巨大。许家并非钟鸣鼎食之家，哪来这么多银子往这个无底洞里填？许是家底厚？糊涂！家底再厚也有坐吃山空的一天。许先生既然能维持这等局面，定有非凡的生财之道。这位大义凛然的先生，究竟是如何在这个污浊的世道里，一边经商，一边济世的？走，去这城里最繁华的地校看看，本公子要亲眼见识见识。琉璃，竟然全是琉璃，这得多少钱？黑店，简直是黑店！5两，就这么一块净身泥，你们竟然敢卖5两银子，这是抢劫呀！这是要逼死人啊！住手！光天化日之下，物价虚高至此，还敢动手打人，还有王法吗？这位仁兄莫怕，本公子今日便替你讨个公道。这等黑店，咱们不买也罢。你有病啊！我为什么被赶出来？我是因为想买10块被赶出来的。买10块？这玩意儿5两银子一块，你要买10块？你疯了？你懂个屁！这是泥巴吗？这是香雪海，
是许小姐亲手调制的洁面神物。这东西用了之后，皮肤嫩滑如水，身上还带着一股奶香味儿。家里的婆娘抢破头都要。青楼的花魁那是千金难求，拿到府城去，转手就是8两银子。这么大的力，傻子才不买。也就是这许家铺子规矩多，说什么饥饿营销，每人限口1块。哼，呸！就是想吊老子胃口。让让，别挡着我看琉璃阁的门。这是整块的水晶。琉璃阁1层皆是香露陈列之所，公子若是初次来，可要试试这款豆蔻烧头。这就是许先生的生意。本阁每月利润70%强制划入桃源县基建基金。国富济贫。这世间贫富不均，富者田连阡陌。朝廷想税收调解，却总是阻力重重，让那些守财牢心甘情愿地掏出腰包。我现在算是明白了，他是在用富人的贪欲来填补大钱基建的窟窿，他是在用那些流淌着铜臭味的银子，给穷苦百姓换来一口热饭，一条平路。这叫什么？这叫以欲治欲，这叫代天行道。哦，好啊，高，实在是高。比起我等只会读死书、空谈仁义的辅助，买，给我来张顶层的票，哪怕是倾家荡产，我也要为这桃源县的基建添一块砖，加一片瓦。这钱花得值，每一分都要变成红烧肉和水泥路。好一派繁华景象。这酒确实上头啊！许清欢那丫头说这是82年的什么拉菲？三殿下，连三皇子都在这里，连这位最痛恨贪官污吏、最讲究原则的冷面皇子，都默许了许清欢的所作所为。他甚至还在享受。原来如此，原来如此！这桃源县根本就不是什么许县林家的一言堂，这分明是皇家默许的变法特区啊！皇上和三殿下，这是在下一盘大棋，借许清欢之手，行那千古未有之改革。难怪许先生敢狮子大开口，要15两水泥钱。难怪这琉璃阁敢把东西卖出天价，这背后站着的是整个大秦皇室。我感觉自己这步棋走对了，不仅走对了，还一脚踏进了历史的洪流之中，赢麻了！怎么，见到姑连话都不会收了？学生宋玉白叩见。免了，出门在外不论君臣。坐，陪姑喝一杯这82年的佳酿。看了一路，这桃源县你觉得如何？殿下，此乃人间奇迹。学生今日方知，何为大爱无疆，何为毁家苏难。那许先生为了修路，不惜以15两一石的成本贱卖水泥，为了矿工温饱，逼迫苦力吃红烧肉，甚至还要发那闻所未闻的高温补贴。这琉璃阁看似奢靡，实则是许先生为了填补基建的无底洞，不得不向富人乞讨啊！他是在用许家几代人积攒的家业，在为大钱的百姓书写。此层高义，孔孟复生也不过如此。他是当世的道德圣人啊！宋编修，你的格局还是太小了。殿下何意？你只看到了他在散财，看到了他在做善事，你以为他是在用道德感化世人？错，大错特错！他不是在做慈善，他是在
治国，一个商贾之女，一个桃源县的败家千金。不知你是否知道半月前的许氏米贵之变？知道，那时许家高价收购陈米，坊间都笑许清欢是傻子。傻子？当时姑爷以为他是傻子，可结果呢？梁商联盟囤积居奇的计划被彻底击穿，粮价在一夜之间回落正常。哼，百姓没饿死，国库没掏1两钱，户部那帮蠢货只知道强行限价，结果越限越贵。而他呢？他用高价收全城的陈米，施舍给灾民。看似是败家，实则是向这一潭死水的市场注入了流动性，这叫以商止杀。坊间一直在谣传他搜刮百姓。搜刮？宋玉白，你告诉姑，大钱现在的国库为何空虚？百姓手里为何没钱？因为天灾频发，岁币沉重，白银外流。肤浅，是因为这帮富商巨县，这帮贪官污吏，把银子都埋在了自家的地窖里。大钱不缺银子，缺的是流动的银子。银子不流动，那就是死物，就是石头。而许清欢在做什么？他造出这些毫无实用价值的玻璃，调出这些只能闻个味儿的香水，定出一个天价。他是在用这些概念，把那些富人藏在地窖里发霉的银子，硬生生地逼出来。银子进了许家，变成了矿工碗里的红烧肉，变成了脚下这条万年不腐的水泥路，变成了流民手中的工钱。这哪里是做生意？这是一场不见血的货币战争。他是在替朝廷把那些死钱变成活水，重新灌溉进大钱干涸的土地里。这是国士无双的顶级手段。国士无双。宋编修，听说你舅舅户部右侍郎王大人，他最近为了北境军饷的亏空，正愁得想撞墙。正是，舅父已是3日未眠，说是若再筹不到银子，便要自请下狱。户部没钱，是因为方法错了，守着金山要饭吃，只会哭穷，那是庸才。既然这桃源县有现成的真经，你为何不让你舅舅来取经？多谢殿下指点，学生这就修书一封，800里加急送往京城。慢着，奏折要发，但内容要改，让你舅舅按兵不动。为何？许清欢这把利剑太过锋利，也太过惊世骇俗。若是现在就大张旗鼓的捧杀，只会被朝中那些只会读死书的清流，还有那些既得利益的守旧派毁掉。我们要保护他，让他在这桃源县把这盘棋下完，让你舅舅只管哭穷，暗中却要配合许家的一切行动，懂了吗？学生明白，学生愿做殿下与许先生之间的马前卒。去吧，好好看，好好学。这桃源县的每一块砖都是锦绣文章。大人，工部那边催得急，催命符似的一道接一道，说是陛下万寿宫的琉璃瓦还没见着影子，月底若是这笔银子不到位，工程便要撂挑子了。撂托子？北境军饷缺了整整80万，戍边的将士至今还靠薄单衣顶着寒气，他这时候修什么万寿宫？他是想在宫里涂个寿比南山，还是打算等北仓骑兵踏破京城城门时，让人家给他贺寿？大人，要不再寻个由头，往税收上加点？加个屁！江南那边为了练饷已经多收了3成，再加下去，你是嫌辽民不够成规模，还是觉得那些乱人生得太晚了？报！豫州加急，800里加急，是宋公子的家书。玉白，逆子，定是又在外面闯了弥天大祸。舅父，莫要再叫苦了，速速配合我演一出戏。外甥在桃源县寻见了金山，但这金山吞吐大得很，得您老人家这张脸面撑撑场面。
舅父可知，金银藏而不动，便是顽石，唯有流转往复，方能化为气血。桃源县那些所谓的昂贵之物，不过是替朝廷在富人腰包里割肉的利刃。5两1块的净身泥，50两1瓶的香露，本质上是向那些守财牢收取的贡鱼。这分明是许家在抽那些富商地主的陈年积蓄，来喂饱我大钱的边防军武啊！妙，这手段当真是妙。既然明抢不得，便叫他们心悦诚服地把银子往这火坑里填。此法既保全了民生本根，又叫府库充盈。这位许家姑娘，莫非是财神降世？老夫早该料到，区一个商贾门户的女子，哪来这等气吞山河的格局？定是三殿下的手笔。许家不过是明面上的影子，殿下这是要在豫州独辟疆场，用金银积攒势力，剑指大宝之位啊！大人，您这是怎么了？可是需要传郎中？传什么郎中？老夫清醒得很，传本官令，今日之后，谁敢在外吐露半个字，定斩不饶。至于外面，就说户部已经穷得连耗子都得含泪搬家了，万寿宫要银子，没门儿！1块板砖也别想见着，叫工部那帮人吃风去吧！老夫这便进宫去讨赏钱，不是哭穷。老三这封折子写的还真是锦绣纷繁啊！朕这身子还没烂透呢，他就急活活的给朕整出这么多祥瑞了。陛下，三殿下向来言语寡淡，想来那桃源县确实有些不凡之处。不凡，朕的国库尚且见底，这世间哪来这种随手点金的商贾？哼，百姓尚且果腹为难，哪来的什么圣人能教四海升平？倘若是真的，一个皇子能在地方上收买人心，掌控滔天财富，他这是要做什么？安营。主上，大理寺少卿裴寂，如今在京城可是闲得发慌。回禀主上，裴大人刚办结豪强霸占民宅案，正愁没有骨头可啃。那就派个最不会变通、最爱咬人的疯狗去瞧瞧。传朕旨意，授裴寂联合巡查之职，即刻动身奔赴豫州。朕倒要看看，在裴寂那张铁面下，这桃源县的幻梦还能做多久？若这些都是真的，朕要这些钱换个主子；若是假的，那便叫那许家连同老三一起消失。儿啊，圣上此行名为探文武，实则是教你去趟那浑水。哪地方三殿下和宋侍郎深陷其中，你把握不住分寸呐。爹，圣上差我去，那是信得过我这双眼睛能辨是非。大钱的法度里就没写过左右逢源这几个字，神识、琉璃、商道圣徒，不过是借着幌子敛财的江湖骗术罢了。不管背后站着的是谁，只要违了法度，欺了良民，我裴寂绝不轻饶。谁在背后算计我？许清欢，一个商贾之女，能翻出什么落花来？掌柜的，还有空位吗？哎呦，王老爷，您来晚了，这会儿连站的地儿都快没了。要不，您跟那位书生拼个桌？那就叨扰了。这位兄台也是去桃源县的，路过。哦，那可真巧，在下也是路过。300-500两，你瞧不起谁呢？我上回去就那一车净身泥，转手就赚了800两。这回我带了3车货，少说也得翻3倍。听说许小姐又出新货了，叫什么冰剑，能在3伏天造出冰块。那水泥路平坦光洁，能照出人影，马车跑1天屁股都不疼。矿上的工人天天吃红烧肉，吃到想吐。还有那城门口的规矩，进城得交500文保证金，
违反了卫生条例，罚款10两。对，我上回就是因为鞋底沾了泥，被罚了10两，还得穿那破草鞋套。但你别说啊，那地方就是干净，连乞丐都吃烧鸡。小生这一路上遇到的人，10个有9个都说去桃源县见世面。哟，这位书生，您这是没去过吧？没去过桃源县，那您可真是白活了。那地方啊，神着呢。依在下看，不过是收买了几个托儿罢了。这位书生，你若不信，咱们打个赌，3日后你若去了桃源县，发现有半句虚言，这银子归你。但你若发现那地方比我说的还邪乎，你得当众给许小姐磕3个响头，喊3声学生有眼无珠。告辞。在下这就去桃源县。这年头，不信邪的人还真多。等着吧，这俩人去了桃源县，保准跪得比谁都快。王兄，你我分头行事如何？我从昭公门进，你从富贵门进，城里会合。也好。正是。在下听闻桃源县招工，特来应征。不行，这细皮嫩肉的，一看就是没干过活的，不要。你凭什么不要？我们许小姐说了，诸公要看体力，不看脸。你这小身板，扛不动一袋水泥，进去也是白吃饭。看吧，我就说不行，赶紧走，别耽误我吃烧饼。现在的年轻人啊，一个个长得人模狗样的，就是不中用。入城管理条例念一遍，签字画押。第1条，城内禁止随地袒涕，违者罚款5两。第2条，车轮带泥进城，罚款10两。看见没？这是停车线，脚不能踩，踩了罚款10文。10文。这钱进公共卫生基金，您的善举我们记下了。沾泥了，20文1双，套上。进吧。欢迎来到桃源县，这笔账有个愉快的一天。我记下了。这位爷，您也是新来的吧？那您可来对地方了。这桃源县啊，是个好地方。您瞧瞧这街道多干净。自打许小姐立了规矩，城里连痢剂都绝迹了。您瞧，这洗手的地方都是许小姐自掏腰包建的，水都是免费的。客官，您的上房到了。此地闻所未闻，见所未见。唉。别急，许小姐说了，今儿个抢钱节，去晚了连倒茶都摸不着。这是怎么了？发生暴乱？客官睡懵了吧？这是秋收节。许小姐说了，今儿个谁下地干活，不仅管饭，还能领20文赏钱。不说了，我得赶紧去，晚了镰刀就被领光了。哼，移植造假，粉饰太平。自古贪官为了祥瑞，常有连夜从邻县移植庄稼至官道两侧的戏码。看来这位许小姐不仅懂经商，还深谙官场那一套糊弄人的把戏。是真是假，一验便知。这绝不可能，江南的上田也不过如此。这里是豫州，是汉地，假的，绝对是假的。竟然是真的水稻，这是熟土，这是被地力滋养到极致的熟土。李文成那个蠢货说他在炼毒，这哪里是毒，这是地利之母啊！哟，两位贵人，这是吓傻了。许小姐说了，今儿个谁割下第一刀，谁沾喜气。别嫌脏，
这地里的东西比金子还贵嘞。是是，是就是。这怎么可能？1亩地收完了，上秤。我来，我亲自称。多少？裴兄，多少？4山3斗。祥瑞，这是天降祥瑞啊！笔墨，快拿笔墨来！我要写奏折，我要告诉陛下，大钱有救了。这桃源县藏着真龙啊！许大小姐，学生有眼无珠。退下。桃源县一独产水稻，产粮4担3豆。徐有德啊，徐有德，朕以前只当你是个贪财的草包，哼，没想到你是在这儿等着朕呢。传旨，召内阁大学士即刻进宫，哪怕是爬，也要给朕爬过来。亩产4担3豆，这怎么可能？陛下，这裴金莫不是失心疯了？这是妖言惑众，是欺君啊！哼，妖言，朕尝过了，是真的。天佑大钱，此乃万世不拔之基。许家这是立了擎天宝驾的不世之功啊！请陛下重赏，必须重赏。赏是该赏，人家连家底儿都掏空了，给朕的大钱铺路，给朕的百姓造饭。这种活菩萨，朕若是不赏，岂不是让天下寒心？拟旨：豫州商女许清欢心系设计，献良有功，乃女中姚帅，特赐御笔金匾1块，上书大钱第1义商。慢着，还没完。既然许家富可敌国，既然许清欢有化腐朽为神奇的手段，那就让他替朕分分忧吧。户部那个烂窟窿，朕不想看了，太闹心。陛下，桃源县那边，若是让他来户部帮衬，就这么办了。去吧。谁？哪个刁民在背后算计妈妈？总有刁民想害朕。这位仁兄也是被这祥瑞吸引来的吧？在下不才，对此等农桑之事也略懂1二。这稻谷虽好，但若无朝廷运筹帷幄，怕也难成气候。裴兄，你说是吧？咱们读书人看事情要有格局。裴少卿，您怎么会在这里？还弄成这副模样，这是微服私访。大理寺少卿，裴寂。王督察，本官这格局确实不如你大。裴青，你看这稻穗，它压得这么低，是不是像极了咱们大钱百姓那常年弯下去的背？但只要这根扎得深，根基在土里，那么它的腰弯的再低，也是我大钱挺直的脊梁。学生受教。微臣叩见殿下。圣旨到！上天有好生之德，竟然有如此圣物，这圣旨真是赢得好啊！许有德、许清欢，接旨吧。小臣跪迎陛下圣旨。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许有德教女有方，献良有功，大钱福星，特迁为应天府江宁府太守。
即刻赴任。其女清欢聪慧敏捷，特封安国县主，10亿千户，随父赴任。臣徐有德叩谢皇恩。安国县主，身子骨可得硬朗些。陛下有句口谕，不方便写在圣旨上，特意让咱妈带给县主。岭南的荔枝再甜，送不到北境也是白搭。那边的将士还在雪窝子里啃硬馒头，手脚都冻烂了。陛下说了，您这双手能点石成金，放在这穷乡僻壤可惜。江宁那边每年的税银都是一笔糊涂账，户部查不清，也不敢查。既然县主封号安国，那就得替陛下分分忧。那这安国二字，怕是要变成安息了。皇帝老儿要害朕啊！臣女领旨，请公公转告陛下，江宁府这块硬骨头，许家肯定了，只盼到时候银子太多，别撑坏了户部的库房。好志气，咱家会在京城静候县主的佳音。闺女，收拾东西，咱们搬家。到了江宁府，爹给你买最好的宅子。我是怕你有钱没命花。徐有德，一个豫州的暴发户；许清欢，一个黄毛丫头，也配来江南分一杯羹。徐老，要不要在半道上粗俗？朝廷派来的人死在路上多难看。既然来了，那就让他们进城。这江南的水深得很，来了容易，想走那就得把命留下了。正好秦淮河里的鱼最近有些饿了。走吧。到了江宁府，爹爹得先置办180亩桑田，再买几个秦淮河青年人回来唱曲儿，生活美滋滋啊！妈呀！哪个不长眼的狗东西，敢挡老爷！都在这挺尸呢，咋了？不用干活了吗？县主骂得对呀，咱们这帮泥腿子是不该挡了县主的前程。县主是为了咱们才要去江南那种吃人不吐骨头的地方受罪呀。县主哪怕是要走了，心里装的还是咱们能不能吃饱饭。县主是大善人啊！这是大家伙连夜拼的万民伞。县主到了江宁，有人欺负您就撑开，咱们桃源县几十万百姓都是您的娘家。这才是王道啊！以雷霆手段，显菩萨心肠。这世上还有比这更干净的民心吗？大小姐，等等我们，这是给您的。一群傻子。退休金人民币500万元，已存入现实账户。闺女啊，别难受了，咱们以后常回来看看。难受？我封为安国县主，为什么要难受？爹，到了江宁，给我买个最大的宅子。哎，我要带花园的，带湖的。哎，走喽，江宁府！我许清欢，本书的头号恶毒女配来了。